那么什么人群不能做腹壁整形术呢？首先就是说我们有严重的器质性疾病，比如说严重的高血压，控制不了的糖尿病，然后一些严重的心脏病，包括其他一些这个器质性的疾病，那么不但是不建议做腹壁整形术，也不建议做任何的这种美容的手术，大的这种创伤大的美容手术的，那么会影响到我们的身体健康。那么对于身体比较健康的人来说呢，什么样的人不适合做腹壁整形？就是说短期内还想再去怀孕的，那么如果我们做完腹壁整形术，短期内一两年之内你再去怀孕，那我们做松弛的皮肤，就是已经收紧的松弛皮肤又会再次松弛，而且我们收紧的这个腹直肌有可能会被再次的撕裂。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瘢痕体质，如果我们呢是一种明显的瘢痕体质，那么我们不管这个术后的切口能不能藏在内裤里面，我们的肚脐的切口是要露在外面的。那么这种情况呢，如果要是明显的瘢痕体质，我们术后不但切口，那么肚脐的切口也会出现一个非常明显的环状疤痕，甚至挛缩掉，我们到时候肚脐基本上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小的一个眼儿。那么这种情况呢，也是不建议做腹壁整形术的。